大家快看这阵樱花雨，这就是镇海给我们的迎宾礼。听住游客的惊呼，真的太美了。今天的主题与佐川是地标，全长1.5公里，种满了王樱。军港节最早回溯到1952年，当时是为了纪念英雄李舜臣，在圆环立碑才开启了传统，后来演变成全球知名的盛典。看两侧王樱，花瓣厚实又茂密。王樱在2战后曾被大量砍除，直到60年代证实是韩国原生，它才重获新生，在镇海遍地开花。走在木栈道，就像穿梭粉色隧道。这要多亏2002年韩剧《罗曼史》，男女主角相遇后，这里声名大噪。这座桥也被昵称为罗曼史之桥。溪流上的蝴蝶结让氛围更梦幻，每年装饰都不同，让人年年想来。装置艺术与自然结合非常成功，随风摇曳的花瓣伴随淡淡花香，在樱花林散步真的非常舒压。其实每一棵樱花树都得来不易。镇海目前种植了超过36万株，这里的王樱花花瓣呈粉白色，而且它比一般的樱花更早开花。当年为了富裕这些濒危的国宝，科学家与居民花了数十年守护，才让与佐川成为樱花隧道名所。大家仔细看，这里树龄都很高，树干盘根错节，展现强大生命力。在繁花下漫步，非常有层次感。静静听着流水声，感觉被治愈了。特写与佐川，水质真的超清澈。落樱顺着流水，正缓缓流下。这份花落流水非常有诗意。原本是灌溉渠，现在成了美景。透过河川治理，打造出这条花廊。河岸两旁很热闹，各种摊位都来了，可以买樱花点心，好看又好吃。庆典的氛围在两旁就能感受到。天啊，你有听到吗？这空灵的音色，有人在樱花树下演奏手碟，音乐配上花瓣，真的太 chill 了。音色与老树的气氛完美契合，这就是旅行中最美好的不期而遇。来到十字路口，视觉张力很强，车子穿行花海，画面非常震撼。河道上有灯光装饰与投影设备，这是为晚上的星光节准备的。可惜是白天，看不见点灯的样子。点灯后，这里会变成璀璨的银河。全天候设计让镇海充满魔力，无论何时来都有不同的惊喜。哎，前面出现了什么新奇的东西？居然有一颗巨大的粉红星球，旁边绕着小星星，风格太奇妙了。星球配上樱花，有种超现实感。镇海大胆创新，每年都给人惊喜。这些装置艺术让赏樱更有趣，每一步路都能发现不同的惊艳。
我们继续往前走，看看后头的惊喜。告别于佐川，我们前往下一站。这条前往帝皇山公园的路上，两旁全是庆典摊贩，超级热闹。到处是美食香气跟游客的笑声。大家看，山顶那座白色建筑物，就是镇海的地标镇海塔。它像守护神一样俯瞰整座军港。想要登顶，其实有2种选择。你可以搭单轨缆车轻松上山，不过为了诚意，我们挑战体力，走这座365阶梯上去，被称为1年阶梯。虽然爬得大汗淋漓，但很值得。哇，刚好头顶有缆车经过耶！从这个视角看缆车，真的好可爱。终于抵达顶端的镇海塔了，这视角太惊人，镇海全景就在脚下。粉白樱花像被打翻的调色盘。看那圆环，好像有现场音乐会。那里就是著名的中原圆环。军港节的主要庆典活动都在那。看远方连绵的山峦环绕着城市，山海城结合，典型的镇海地貌。镜头往下看，脚下的樱花正满开。随着镜头拉远，海港的蓝色映入眼帘。这刚柔并济的风景真的太美了。塔内还有展示厅，记录住在地历史。看完历史特写，我们准备下山咯。阶梯下就是超热闹的市集摊贩。军港节的气氛在山下完全炸裂，各种限定美食与表演都在这，大家一定要来体验这份热情。挑战完体力，当然要用美食犒赏自己。这家是获得米其林推荐的超人气参鸡汤。大家看店家墙上这幅画，真的非常震撼。这是韩国传统的罗甸漆器艺术，利用贝壳镶嵌出的梅花，光泽优雅高贵。再来看看主角，鸡肉炖到入口即化，这软嫩的质地真的让人一口接一口。清甜的参味汤头，喝下去整个人都暖了。看这整面的人参展示墙，真的超有气势。还有穿着牛仔帽的米其林宝宝在打招呼，不愧是必比登推荐，这餐真的非常超值。吃饱后，带大家开箱在釜山的住处，就是位于银岛的 The Walls Hotel 大厅。进房前必须先介绍这个厉害特产。你看这人参草莓，居然有手掌这么大！现在赶快进房，准备开箱我们的景观房。一推开门，采光跟现代感设计让人满意。不过这间饭店真正的重头戏在顶楼。来到饭店楼顶，这片釜山夜景真的无敌。我们所在的银岛历史非常有意思。以前这里是韩国造船业与重工业的中心。你看顶楼露台的布置非常有氛围，地面闪烁的小灯就像星星一样可爱。镜头拉开，这片发光的海面出现了。看脚下这幅巨大壁画，非常有异文感。
现在颍岛转型成文青饭店与咖啡厅集散地，背景这片密集灯火就是釜山山城夜景。这种工业风与现代感交织是这里的特色。快看，那座闪耀着彩虹光芒的，就是釜山的标釜山港大桥。这座桥全长约3公里，是跨海公路一部分。每晚的 LED 灯光秀会变换多种色彩，从这里居高临下，视野真的令人赞叹。颍岛大桥也在下方，它是韩国第1座开合桥。远处那个发光的高塔就是釜山塔，它静静矗立在龙头山，俯瞰着老城区。前方亮橘色灯光的是乐天百货光复店，那一带就是著名的南浦洞商圈所在地。新旧建筑灯火交织，成了最迷人的夜色。转向另一边，这座延伸入海的白色长龙，就是连接着颍岛与松岛的南港大桥。洁白灯光配上整齐建筑群，非常有都市感。港口的灯火，这就是釜山的灵魂呀！大家看左侧那栋亮着绿光、造型独特的建筑，那就是鼎鼎大名的扎嘎奇海鲜市场。海鸥造型的屋顶在夜晚显得特别显眼。今晚就在这片灿烂的星光下，跟釜山说晚安。